Hello，各位，欢迎来到 K 的车库，我是小 K。今天给大家带来是拓翼 PowerPrace 新出的马自达 RX-8 RE Amelia 套件的这款车啊。大家对于 R7后续的 R8，其实它算是转子的绝唱，目前来说是这样的。这个车呢，其实大家一上来之后呢，风评就比较两极化。有些人觉得呢，它这个设计还挺好看的，但有些人觉得呢，这个设计就有点不那么纯粹，有点妥协。RX-8的话，它其实是一个4门的跑车，因为它这个门呢，在驾驶室的后边，它其实是能开门的，所以有些人觉得不是那么的纯粹，因为跑车大部分都是2门设计。但是其实马自达 RX-8 有一些妥协了，这个颜色其实还是非常的标志性，非常标志化。所以这个颜色，如果是你们喜欢1到5分，你们会给几分呢？而且它本身也采用这种探盖的设计。R8其实在我印象特别深的，其实是在《速度与激情：东京漂移3》里，那个女主角她选择的这个车就是马自达 R8。我当时仔细看了一下，它其实到底是不是采用 RE 宇宫套件呢？也不太确定。那我们实际来上手感受一下这台 RE 宇宫的 R8吧。首先我们来看啊，它的前铲部分是用2个拉杆去固定的。这一点跟 Pandem 的设计还挺像的，这块有2个风刀，让整体的蒸汽动力学能够进行最大的优化。头灯呢做这种透明的组件，探盖2个散热孔啊，而且上面做了碳纤维的纹路处理，像侧面都贴满了这些使用的厂牌的 logo， 比如说像 NK 的轮毂，这个应该没记错的话，应该就是 PF01 的类似物了。Ray 的座椅，还有像一些其他品牌的 logo 在里头。但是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，其实它这里头是刹车卡钳好像没有，但是刹车碟应该是有的。尾部呢做了这种双边单出的排气，尾灯呢做成是类似于 GTR 的这种4圆圈式尾灯，非常有侵略性啊。底盘部分呢，前部的前铲纯平化的设计，这块做了一些基础的细节刻画。我们来打开一下机盖，来给大家看一下这台进化到中级的 13B 涡轮转子。它这个机盖其实比FC 和 FD 的机盖要不太好拿，它的阻尼感就比较重。这下给它扒开了，我们从这个灯光里可以看到啊，这个 13B 涡轮转子管路这块做了银色的分色，然后我们来实际推动一下，静音顺滑。所以小伙伴们，当拓翼 PowerPrace 把 R7 FC3S、R7 FD3S 和 RX8 的宇宫版本放在你面前，这3台车的话，你们更喜欢哪一款呢？欢迎你们在弹幕和评论区留下你们的答案。OK，这就是本期的节目了。喜欢我节目的朋友记得3连关注，我是小 K，这里是 K 的车库，下期节目见。